大家好，欢迎走进小明说电影。1467年，应仁之乱开启了日本战国时代。战乱后，幕府将军、守护大名和庄严领主贵族的力量更加衰弱，日本历史进入新型的战国大名互相混战的战国时代。1548年，日本战国乱世时期，应仁之乱使得足利幕府的统治崩溃，各地的大名都梦想着一统天下，为此相互讨伐，整个日本都被卷入了战乱的漩涡中，就是远离京都的越后国也难逃战火的侵袭。越后国大名长尾情景由于憎恨弟弟长尾景虎的威仪，因此掀起了打倒景虎的内战，不料却被弟弟景虎反剿灭，之后成了越后地区的领袖，并被誉为越后之龙。这个长尾景虎就是后来的上杉谦信。镜头中瀑布变成的剑，那是七尺刀，又名六叉之矛，是一种仪式用的剑，其代表的正确含义在近代才被日本学者发现，正反面都刻有铭文。七尺刀刀身长 65.5 公分，加上插入刀鞘的部分为74.9 公分，剑的厚度比一般来的要薄，其宽度在握手部分为3.2 公分。以上为查阅资料所得。好了，不多说，我们进入正题。这天景虎外出打猎，偶遇了一位吹笛的美女，两人四目相对，谁知这个貌美如花的美少女就是军师宇佐美的女儿乃美。景虎和她从小就认识，时隔多年她已经长大成人，景虎以为她已经嫁人了。此时乃美向父亲禀报，琵琶道有使者前来拜访。天文17年，1548年，甲斐国武田晴信对北信浓的侵略越来越猛烈，在过去这个地方就是越后国，景虎也已经感到武田军的威胁，不久必将成为越后国的心腹大患。而军师还认为武田想要的东西不到手绝不放弃，这就是武田。有传言北信浓的诸将中可能有人被武田策反了，不管是真是假都不能掉以轻心。樱花闪闪发亮，犹如一朵朵美丽的杏花，微风吹来，樱花纷纷落下，美丽极了。乃美前来拜会景虎，两人嘘寒问暖，乃美问他为什么不娶夫人，不料景虎已遁入空门，已经向佛祖发誓断绝俗念。而此时的乃美也将要出嫁，樱花飘落，美人已渐渐远去。夜晚景虎骑马夜奔，月下长叹，为了更快地称霸北信浓，武田对越后国也进行了策反。又是长尾家家臣昭田向景虎举起反旗，景虎已经切断城中的水源达5天之久。昭田的妻儿出城的时候被景虎的士兵抓到作为人质，便派人向昭田谈判，不料他不顾妻儿的死活，毅然决然地杀了使者。这边景虎一直犹豫要不要杀了他的妻儿，常言道出家人以慈悲为怀，不能杀生，但最终还是在军师宇佐美的说辞下，另外一个家臣杀了谋反者的妻儿。昭田看着自己的亲人在眼前双双被杀，他只能仰天长啸。景虎对自己的人生产生了疑惑，他做出了惊人的举动，他扮成修行僧人的样子外出旅行去了。他的军师宇佐美恨铁不成钢，说他妇人之仁，如何在战国乱世生存？偏偏屋漏偏逢连夜雨，景虎的家臣大雄朝秀和武田勾结也开始谋反了。家臣追上景虎，把这件事告诉了他，并跪下恳求他回越后国主持大局。就在这时，武田的马队走了过来，他们纷纷跪下，以免遭受危险。武田的女武将八重的马受到惊吓，还差点杀了景虎。武田发现了景虎的军师宇佐美有异常，便派人去策反他，让他向景虎进言，在我们攻打北信浓的时候请不要出城支援他们。天文22年，1553年，武田军击败了村上义清，进入川中岛。而此时的景虎已经回到了越后国，经此事变，景虎已经不再是那个妇人之仁的人了，他开始厉兵秣马，以新式武器火炮装备士兵，而且还散布谣言，制造舆论，打击武田军。同年景虎为阻止武田军的前进，亲自率领10000大军在川中岛布阵，双方大战于川中岛，这也是两个大名首次在这里的第一个回合，双方势力不分伯仲，陷入僵局。这天武田的侍妾八重自作主张带领女子军进入阵战中，向景虎交战，谁敢与我一战放马过来。景虎知晓这个女人，因为她还差点丢掉了自己的性命，他举起火枪打死了这个不可一世的女人。此时从春日山城有人带来了消息，收到了武田寄给军师宇佐美的策反信件，这使得景虎进退两难，如果进军琵琶岛消灭宇佐美，武田就会一口作气制服北信浓，进而侵犯越后国。不料士兵来报武田军已经开始撤退了。武田家臣说道，因景虎射杀了八重，对他十分钦佩，还向景虎坦言当武田军撤退的时候请不要追击，希望来日再一决胜负。正在为难的景虎自然答应了他们的请求。景虎为了一探宇佐美是否真的背叛自己，于是带领军队兵临城下，虽然是两军对垒，宇佐美还是一人前往与景虎一决胜负，但最终还是被年轻健硕的景虎砍杀，平息了这场战乱。这天夜里景虎只身前往告知乃美，
他的父亲已经被自己所杀。永禄四年1561年8月14日，长尾景虎继承了关东管领上杉家的姓氏后，改名为上杉谦信。武田晴信也被任命为信浓守护，改成武田信玄。两人已经较量了多年，经历了3次川中的合战，终于到了决战的时刻。上杉谦信将20000留守部队在春日山城做防守之用，他亲率16000大军从春日山城出发，15日到达善光寺，并且将3000士兵留守做兵站基地，作为日后退兵和补给的支援。而主力部队则继续南下，16日在川中岛南部的七女山建立本阵。而在东北约3公里便是武田信玄的海禁城，由高坂长信的2000士兵防备着。为了回避上杉军的围攻，武田军放弃回到海禁城，并沿着千里川的支流北上，前往茶臼山布阵。8月29日，武田军撤离茶臼山的本阵，渡过千里川往海禁城移动，企图引诱谦信率兵行动，并且在上杉军的侧翼发动攻击。但上杉军却没有任何动静，战事再次陷入焦灼状态。当时对峙两军没有任何冲击。9月9日，重阳节的当天，武田信玄为了制定战略方案，在海禁城召集诸将召开军事会议。信玄的军师山本向信玄提出以下战略，他说，兵分两路，一队绕到七女山的后方突袭，迫使上杉军往川中岛逃走，而主力部队则在川中岛迎头痛击上杉军，使两军前后夹击，方能有效地消灭他们。上杉谦信看到武田军提前生火做饭，识破了武田军的计策，于是他利用川中岛凌晨至早上有浓雾的特点，准备连夜率军下山。这时有士兵来报南美死了，谦信便用南美的笛子吹响，以此对他的怀念，准备齐齐七女山的部队，由高坂长信为主将，马掌信房和小山田信茂为副将，率领12000大军在武田陵时从海禁城出发南进，并且在途中转右向上杉军的右翼进攻。而信玄亲率其余的8000士兵往川中岛迎击上杉军，在武田寺时从海禁城的王广濑出城，渡过千里川往八幡原进发。但是上杉谦信提早率兵下山，在9月10日午前2时，在敌军的密布下，12000大军浩浩荡荡地下山，然后渡过千里川往八幡原进发。而上杉谦信让1000士兵留守七女山。与此同时，武田军主力部队已经在川中岛等待上杉军的来临，而武田另一支部队准备攻击七女山的上杉军，战事随即爆发。决战当日在9月10日早上开始，在川中岛一带泛起一阵阵的浓雾，在浓雾之下，武田主力部队正在等待另一支部队攻击七女山的消息。但是七女山的消息没有传来，却遇上了上杉军的主力。上杉军以车旋之阵对峙，信玄看到之后命令诸将们改变阵型迎击上杉军。信玄大喊准备鹤翼之阵迎击，武田军转变了鹤翼阵型，随即不断的横向扩展，形成了包围上杉军的阵型。实战经验丰富的信玄瞬间做出判断，使武田军在士气低落下做出适当的布置阵型，使武田军的士气鼓舞起来。双方的长江队纷纷冲杀战中，不断的有士兵倒下。上杉谦信则命令村上立即撤退，引诱武田信玄的儿子再断其后路。武田军不断的损兵折将，上杉谦信看时机已经成熟，决定亲自出马去攻击武田信玄本部。当他带领的军队冲到营前的时候，武田信玄早已不见了踪影，自己的人也因此死伤了不少人。随即他们又向武田信玄追去，至此两个人终于见面，开始了决斗。在战斗中，武田被上杉砍中脖颈，受了重伤。上杉谦信虽然没有手刃武田，但也心满意足，于是开始撤退。这一战双方皆意外伤亡惨重，一般战役的伤亡人数很少超过1/3，因为一旦超过就会士气动摇，军心涣散。可是这场川中岛之战，上杉军阵亡3100多人，伤兵6000人，伤亡率高达84%，武田军战死4500多人，受伤超过12000多人，伤亡率高达88%。天与地是由角川春树执导，角木孝明等人主演的战争片，于1990年6月23日开始上映。本片根据海因四朝五郎的同名长篇历史小说改编，描述了战国名将上杉谦信与武田信玄之间的大战。这段历史被日本人视为靖剑传奇。影片成功地再现了著名的川中岛合战的排兵布阵与军容气势，并对上杉谦信的个性做了多层次的深入刻画。影片的制作耗资20多亿日元，摄制组远赴加拿大拍摄外景。
流行乐坛巨匠小室哲哉负责位置配乐，本片场面豪大，服装不仅精美，这些看点其实对于不熟悉日本历史的观众来说也具有相当的吸引力。本片是1990年日本最卖座的电影，票房收入高达55亿3000万日元。总体来说，这部影片场面宏大，战斗激烈，风景优美，还是值得一看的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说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